开始弄饭了吗？嗯。晚上吃什么啊？看一下嘛，中午的剩菜要把它吃掉了。哦，那你弄嘛，我等一下有事跟你说啊。有事说呀，现在说嘛。等一下说嘛，我出去转一转。哎呀，转什么转啊？要吃饭了，马上好了。哎，我就在附近转一圈就回来。那马上回来哈。啊。哎呀，又到吃晚饭的时候了。阿姨坦白，朋友们，我们吃晚饭了，就是简简单单的，然后这个中午的剩菜还有剩饭，然后搞了一个这个鸡爪子，这个鸡爪子看着还可以，你要不要尝一尝？嗯，有点辣，辣我就等一下吧。你吃辣吗？朋友们，那我们就开始吃饭了啊。你不是说有事跟我说吗？吃了饭再说吧。就吃了饭。嗯。你怎么这么婆婆妈妈呢？磨磨唧唧的。吃饭的时候不要说话。干什么干？嗯？你看，你低头看一下你的衣服。穿反了吗？你怎么穿成这个样子了？啊？这有什么？就是中午洗澡的时候穿反了嘛，穿衣服穿反了，还是吃饭？别笑了，人家喷的到处都是。有点。所以我脾气，你这衣服换掉吗？你不换掉，我老想笑，等下喷饭了啊！唉，我穿件外套，因为确实这个早晚温差确实有点大。你不穿件衣服吗？能，这个是毛的，毛衣一样的。啊。又穿你这件衣服，我这样子可以了吗？你能不能换件衣服啊？这个衣服耐脏，你是不是的？哎呀，有点受不了。这件衣服我从西藏出来都从来没洗过，看着也不脏是吧？你不要笑了吗？我真的，我担心你会把这饭这些喷到碗里面，很恶心的嘛！不要笑了。你就没有看见我穿过吗？你感觉真的是。可笑的是，你里面那件穿反了，外面是叫你穿，然后把里面你也看不见啊。明天天气好了，你脱下来，我帮你洗一下，好不好？不用不用。吃好了，收了吧。收了，等一下再收啊！你不是还有事情还没说啊？怎么这么难说的呢？哎，这个怎么说呢？扭扭捏捏半天了，说吧。反正，准确说是跟你坦白的事情，就是。哎，算了，我直接说吧，就是可能你已经发现了，这个东西我基本上都是随时拿着的，都不会离开我视线范围，随时都是拿着的。然后我们之前出去露营的时候，然后我一直在拍，然后就反正都是一直在拍嘛。然后那次你不是在问我嘛，你说我直接拿着这个干什么？我说我在记录旅行。但是我没有说完，没有说完，就是我其实在做自媒体，把就是我拍的这个都是我发到网上去。
其实早都想跟你说了，但是我不知道怎么说，怕说出来你生气。毕竟。是啊，你发到什么地方？我可以看一下。本身早就想说了，但是我不知道怎么说，一个是怕你生气，然后另一个是我确实不知道怎么说，还有一个就是本身我们现在已经开始结伴旅行了嘛，反正这个东西迟早的事。你这播放量还蛮大的嘛。200万、200-300万的。可是你这上面怎么都是复活复活的，这是什么意思啊？你这样写总不好的哇。那这样不行的，这样真的不行的，你怎么可以这样啊？朋友家人看到了不像样了。那我就这样子。而且你还发了还挺多的，我以为你就是这样记录一下就好了呀。就是啊，这记录的方式有很多，这比如说像手机的话，手机它内存啊，不管什么内存它都是有限的，然后记录下来发到网上的话，它是对你的看到有，然后你以后看着也挺有意思，不然的话你手机它始终不管手机还是相机它内存。但是你这样写的话会影响到我的生活，你知道吗？你这个肯定会影响到我的生活，不要说了，100%会影响到的了。以后我不这样子。如果你这个没有这么多人看的话，可能我们那些朋友什么都刷不到。你现在这样子的话，你总有一天他们刷到要来说我。那你这把这个改掉吧，把这上面这些什么复活啊乱七八糟把它改掉。我说以后我不这样子，在路上遇见了一个朋友，或者是遇见了一个自驾游的，然后在没有你想的，没有你想的那么简单。或者是说，在路上遇见了一个小伙子，挺热心的，然后带你出去玩了一下，然后拍了几个视频。我以后不说复活了，就说阿姨嘛。你看我拍的我也没有乱说啊，都是真实的。我等一下晚上我给你看嘛，我给你看这内容嘛，我绝对没有乱说之类的，都是真实的，这个都是真实的，就是我们出去玩是怎么就是怎么样子，我没有捏造是非，就是颠倒黑白乱说之类的，我没有这样。除了就是那个父母，其他的都没有这说过分的一些，都没有。我以后拍视频的话，我这个了。你知道我记录，你应该早都跟我说你是做这个的。我其实本身就是想早点跟你说，但是早点跟你说我怕。如果我们不结伴游了呢？
你给我说吗？我也会说的，就是说我确实不知道怎么说，是也不知道怎么说，我怕你生气嘛。然后现在是人两个在一起就结伴旅行了嘛，然后我觉得这个反正就必须得说的，现在其实也迟早得说的，我看不出这个。其实我纠结了很久，一直都在纠结纠结纠结。反正现在挽回的话，最好能改掉，如果能改掉就好，就算了，我们已经这样子一起旅行了。那我这个以后不这样子了。能也没有多少个，就十个视频。好了，我不来跟你说了。你这样子，我真的，我还这么相信你。这个又没有什么，就是拍个视频。哦，不用说了。